而在2004乐坛吹起的是大叔风，像是音乐教父李宗盛才刚忙完世界巡回演唱会，现在在小巨蛋加场开唱。即便已经56岁，他还是老当益壮。还有歌神张学友暌违7年再发片，果然新专辑一推出就引发了回响。另外，再看到出道多年包伟明今年也发行了唱片，这 MV 里头跟舞者一块飙舞，大显身手，再证明姜还是老的啦。 李宗盛这首《山丘》用鼓舞人心的歌词、简单的旋律，引人入胜。演唱会上这首《阿忠三件事》把儿女的情感统统放进歌词里，道出为人父对儿女的期待。 叱咤乐坛30多年，创造出无数脍炙人口的歌曲。趁李宗盛音乐教父也不为过，即便已经56岁，还是老当益壮。演唱会一场接着一场，最近乐坛吹起大叔风，不败大叔还有他。从不言不悔，走到心里憔悴，爱是一场回头，是一种修为。 暌违7年，张学友再发国语新专辑，砸重金6000万，打造多首情歌，还找来林嘉欣携手合作，一口气连拍4首 MV， 再贴新闻话题。以跑跑跑闯出名号的暌违明，再推新专辑，还飘出韩式风味，用简单的啦啦啦，让歌迷一听朗朗上口 ，MV 还展现唱跳实力。年过50，这些歌坛大叔纷纷出击开演唱会，人气红不让，也证明自己宝刀未老。记者陈志宇、王梦婷台北采访报道。